你两个日差，有你没啥啊？我咋了？我咋了？我咋了？老的老的不做饭，你也不做饭，有你没啥？我咋不给你做饭？我咋不给你做饭？没有我，你有啥关系啊？这老熟悉，今天你没啥？上这儿上哪儿咋了？你这心里没啥？你没啥？最好媳妇家知道啥？我忙的白忙。老的老的不干了。啊，衣服脏我都不好洗，你都让媳妇干了，你这出门就好个媳妇去。你还是好好弄啊！家里婆子做啥你也知道，行啥你？你有我媳妇，你有我媳妇，都是你的错。你看，你记住你的老弟，你哪？你把你儿媳妇打哈哈去了？媳妇，你把媳妇的东西给叫上洗走。我知道，先哈好。我这媳妇，这是我管的，我管照亮，看我包包还管大的，我都做暴脾气，还就到你家去找人。我找那个好脾气，你把我管，他回来了。这帮子可搁这打群嘞，可气死这！哎，咱把你换上下去了，多少？你再把你，我去，俺这样没心，跟俺这俺这那时候穿着那时候，哎呀，说的是一个大穿穿，做啥穿去了？不正你，不说话，谁说话？那不把我又给我离婚了？俺这在上海，俺吃饭工作又好，跟老离婚了，不跟我开销啥花个牛好？你家你整天吵起弄吧的，一天也是。你我说你这是俺这几年，俺这年吃饭啥？俺是光管家的离婚，嗯，他们家啥好儿，看俺都给谁离婚，俺光顾，俺好的过，我着急，我着急，我脾气。